少商妹妹，那日我言辞无重，夸口霍将军对我的情谊，还请妹妹原谅我。我郎婿过世后，洛氏族人总在逼我，希望我能尽早成婚，尽早再攀高枝，否则就要将我在西北再嫁。我这般身无长处的女娘，衣架尚能匹配，二嫁可挑选余地不多，所以我有些心急了。所以你便就抓住霍不疑不放？我自幼倾慕霍将军，盼望着能与他在一起。可惜他不是这么想的。我所做最错的事，便是高估了自身，低估了霍将军对你的情谊。这次被当众羞辱，也是活该。霍将军当着许多人的面送嫁敬品给家父，指明是给我做嫁妆，我都不敢想家父当时是何等羞辱。你别看着我，我不愿和他打交道，更不会去替你向他求情，也不会去说服他让他娶你。这是你自己的事情。不了，一腔痴情，错付五年，已经够了。女娘一生，能有几个五年？今日我来，是想对少商妹妹说，我已决意回西北度过残生，此生你我永别了。车驾我已找好，今晚启程。妹妹与霍将军一定要白头到老，否则我在西北也会不甘的。对霍不疑的执念，如今我已经放下了。只是为宣皇后，我还有件事要做。宣皇后病重后，心中始终惦念着霍将军。如今，将军可算回来了。皇后现在病情如何了？孙医官说，抑郁太重，心机难返，今臣病又加重了，都不能起身了。我明白了。
心中挂念都城，不敢懈怠。是挂念都城，还是挂念少商？有件事，我想和你说。袁善坚和少商并未定亲。我知道，少商心中依然有你。我也知道，是臣错了。臣已决定用这一生来赎罪。他在年少最需被人疼爱时，未被亲人关爱。你想爱他，就要弥补他内心的缺憾，不要总让他去理解你的抉择。有商有量，才能并肩同行。是。臣以后与少商知无不言，言无不尽，绝无半点隐瞒。只可惜时间太短，我怕是看不到你们成亲。洛娘子，你所说的神医住处为何还没有到？之前我为七郎寻药，便托亲朋在都城中打听许多杏林妙手的住处，最终选中此人。这位医士的确最善治郁结之症。程娘子若是不信，就回长秋宫吧。只怕宣皇后挨不了太久。那就先停车吧，还劳烦洛娘子将具体位置告知于我，待我回去禀明圣上之后，带重礼来拜访。少商妹妹，是不放心我吗？你看，这车上是我全部家当，来都城是这些，离开都城也是这些。我已决心回西北，临行前还能害你不成？
我们家的人都知道了，杨秋妃小将军传来信，说请霍将军出宫，有要事。去吧，见到少商，好好与他说。 他会谅解你的。好，霍将军，梁秋妃小将军说，程娘子被请上洛娘子的马车，两人出城去往城郊了。 何时的事？半个时辰前。洛娘子回西北之后，大可慢慢挑选郎婿。若无匹配之人，也不必将就一身。谁说女娘没有郎婿就无法过活了？妹妹根本不懂。除了霍将军，我不会再嫁任何人。 天底下的儿郎，又不是只有他一个，何必在一棵树上吊死？你不懂，我自幼亲母霍将军，但我身份卑微，自然不敢表露。后来我与他又各自有婚约，以为此生无望。谁知天可怜见，叫我与霍将军在西北重逢，少商妹妹定不能想象，当时我有多么欣喜。 如同即将溺水之人被送来一块浮木，所以你在与你亡父还是夫妻之时，就惦记上霍将军了。你可知，深爱一人，身心却要服侍他人的滋味吗？我在床上，每一刻无不想的，甚至要将假妻郎当做子生的替身才能忍下去。我不知。 这般傻话，也不必与我讲。那是因为你根本就没有心。你可知他在西北时过得怎样的日子？他冲锋陷阵，以性命搏杀，每次打仗人家求生他求死。你好狠的心呐！你为何对他这么残忍？幸好，此生有我，我爱他，敬他，无论他对我做任何事，我都不怪他。 我能接受他的好，也能接受他的坏。我与你这种随意订婚退婚的女娘不同，我贞洁一生，钟情一人。洛娘子，若非为了宣皇后，我根本不会跟你到此。停车！陈少商，祸不已被了你，与我撇清干系。如今我已无家可归。 全都城女娘都要看我笑话，我还怎么放你下车呀？你放开我！你放开我！你知道吗？军中医师说，此生一直不肯医治手臂上的齿痕，甚至用药让齿痕伤得更深些，那都是为了你。我被你们二人骗得好苦，你是自己在骗自己。你给我放开！他对所有女娘都视而不见。 为何你是特别的？我比你进宫更早，比你聪慧娴熟，凭什么？霍不疑心中眼里全是你，你真是该死！罗菊头，你就算杀了我，也得不到的。那又如何？为了他，我什么都敢做。我甚至不惜杀了我的夫君，可他却还是不爱我。只要我杀了你。 他就会永远记着我，哪怕是恨我入骨。撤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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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杀！杀！
其余的我们都好商量。商量？昨日那般求你，神色都未见一丝变化，现在就知道怕了。我都说叫我放他可以，但你要娶我，你答应吗？你先将人放了，我什么都可答应你。你少骗我了，你一点都不知道。除了程少商，你不打算娶任何人。我活着还有什么意思？我带他一起死！上去，你若再不松手，我们二人都要死在这儿。松手啊！让我松手，除非我死。即使你让我死，我也不会原谅你的。你赶紧放手！没有你，我不会独活。我知道，我做了太多的错事，没得到你原谅。但自从你我孽壁为盟，我已经将你视作我妻。你生，我生，你死，我死。抓神！你的伤，无碍，让医师包扎一下便可。程娘子。让在下送你回宫吧。不必了，我自己回去便好。那让阿奇送你吧，坐我的马车。我。在下先行离开。
圣娘子，圣上召你们即刻归宫，宣皇后她不行了。 沈安，你心里还有什么事，放不下的，告诉朕，朕一定替你给办了。妾此生都替旁人活了。 若此时还替旁人说话，也太没意思了。妾在陛下身边待了几十年，这陛下心中依然是那个喜欢耕读的磊落少年郎。若非天下大乱， 若非立地残暴，陛下是愿一生闲居乡野，然后迎娶月恒妹妹，生几个孩儿，日出而作，日落而息，就此平淡一生的。深爱。 你这一生啊，是朕太耽搁了。陛下不曾亏欠妾，妾不敢反抗舅父联姻，遇到你，是宣神庵此生有幸。 陛下，为天下安宁，舍弃许多。阿衡妹妹何尝不是？不能因她泼辣直爽，大大咧咧，陛下就认定她不会往心里去，不曾痛彻心扉。妾知。 他背后流的泪，只有比妾更深。往后的日子，陛下要与阿衡妹妹好好的，就如同你们在山野时那般亲密。 就像妾从不曾来过，阿紫，陛下，让我与阿和妹妹说说话。
阿紫，这样有我月痕在的一日，保管宣誓一门无恙。谁指望你了？有太子在，他稳重能干，我放心的很。我现在想说说我们，我儿19岁遇刺那年，我从未疑心过你。我知道，那年我儿4月领药者，我也从未怀疑过你。我知你从未怀疑过我，才不怕外面的风言风语，敢于接受这些孩儿们。阿紫，在我心中，我们就如亲姊妹一般。如果我们是寻常人家的小姊妹，该多好。让孩子们进来吧。都进来吧。慢一点，慢一点。妾的身体是要葬入皇陵的，能否允许妾割一束头发，让少商烧成灰，带回我年幼时随父隐居的山上。你说的一切都有你啊。儿啊，你莫总要优柔寡断，荣华又如何？人要活得豁达些，才能活得长久。宅傲，就由你奉老吧。孩儿以后定会照顾好宅傲，母后蒸煮，孩儿还要给你奉老呢。我没有日后了，母后，儿错了，儿错了，儿愿用自己寿命来换母后啊！你若真有孝心，别拿你的寿换我的，好好活着，珍惜你自己的好时光，莫要作践自己。子珊，皇后，是子珊对不住你。我从未曾怪过你，我知你这一路走来，心里苦得很，你不欠我。我知你一直心怀愧疚，待我走后，
就让往事随风散去，你也放过自己吧。少商，来。少商，你为我拖累，已耽误了五年。何来拖累？少商还愿意跟着皇后。五年，是傻孩子。人生有几个五年、十年？你为我，已错过许多。我望你，将来的日子，好好替自己活一回。我不希望。你像我一般蹉跎余生，身为母亲，我希望你们二人能再续前缘。可身为明事理的长辈，我有知姻缘强求不来，我只劝你们万事。遵从己心，珍惜眼前，莫要后悔。愿来生能得逢太平盛世，使我们不能兵变之苦。愿来生父母饥渴且瘦，使我免于一患之苦。愿老孙青春作赋，山野颂歌。生有幸，愿来世你我别再见。
霍将军，借一步说话。好。究竟发生了何事？ 宣皇后轰了，二位放心，我只是来送少商回家，即刻就走，绝不打扰。霍不义，你站住！霍将军，你当我曲令侯府是何等之地啊？又当我家袅袅是何人？你想来就来，想走就走啊！ 如同当年你即将要娶她，又弃她于不顾。5年前，你抛弃了袅袅，她病得都快要死了。你到后院的牌坊去看一看，那里还有为她打造的一半的棺椁。不宜深知对不起少商，也知二位对少商的爱护之心，是以。 决定再不打扰。你可知这5年，袅袅她是如何过来的？她曾是一个喜欢热闹的人，却把自己关在长秋宫整整5年。我病重难愈，她阿兄娶妻，她堂子嫁人。 我们都期盼着能再与他见一面，可他却一步都未曾离开过长秋宫。你失去他5年，我们程家也失去女儿整整5年。你知道他这样做是为了谁吗？就是为了你，霍不疑。 是我的错，是我辜负了少商对我的一腔深情，是我辜负了陈家对我的信任，我对不起少商，亦对不起程家，我亏欠的，穷尽一生也无法弥补。 别说少商无法原谅我，即便是我自己，也无法原谅我自己。在西北时，我没日没夜的拼杀，指望刀剑能穿胸而过，令我战死沙场，但我又不敢死。 还没能令他放下怨恨，我何来的资格死？霍将军，我们不是让你来认罪，刚才所说的话，也不是让你自责愧疚。我们身为袅袅的双亲，但自小对他缺少关怀疼爱。 如今也悔之晚矣。袅袅将来想走怎样的路，嫁怎样的人？现如今，我们都由着他。你们一个有情，一个有义，奈何天意弄人？至于今后能否再续前缘？且行且看吧。